从2000年吧，我开始进入这个建筑行业，到建筑行业里边才了解到，一年应该是能消耗2000多万棵大树，这个木材就被浪费了。很多的时候，你就能看到堆积如山的这种现象，森林资源是浪费的是特别特别的严重。2000年，我到工地上去看了以后啊，因为木模板啊跟木房子呢，由于很多的弊病，木模板用几次啊，它就要换一批。从2005年呢，我们就开始跟清华的徐博士呢进行交流，他呢给我们做一些个技术支持，让我们这个产品呢有一个突飞猛进的发展。到2008年呢，我们这个产品呢就基本上已经完成了，它的所有的性能指标已经完全达到了建筑使用要求。但是这个产品到了冬天的时候一摔呢就碎了，他就跟我说，他说小静啊，你得改改这个产品啊。你这个产品呢有点脆，你得要把它改一改。你像我们所淘汰了很多的设备，我们也投入了巨大的东西，由原来的日进斗金，到了后边的生活都难以为继了。我能苦到什么程度呢？我在最穷的时候，电费交不起，让人家把电掐了，根本就生活不下去的那种状态了。有的时候自己在地里能够一躺就能躺上一天，就回想咱自己的那些个历程，为什么让自己造成了这么大的困难。所以说自己呢有的时候也挺难过的。我觉得只要是努力能够搞成功，它能够达到世界一流，能够把这个价格给它降下来，我也相信咱们中国人啊比他们任何人都不会差。模板呢是我们拆完模的模板，大家可以看一看呢它的平整度跟垂直度，你可以用手去摸模板与模板之间的这个连接，它基本上就没有啥错台的现象。为啥说呢？因为我们之间的连接最大才1毫米的误差。第二个呢就是看我们的阴角连接部分，因为这阴角呢它是一个死的阴角，你就用上几十次以后它也是这个现象的，这是我们专门定做的这种阴角。我们这个模板的通用性很强，高度我们是可以调整的，2米90到3米都是可以调整的。我们这个你就无论怎么量，保证是90度角。我们早些都是用木模板制作的，现在用这个模板，我们一天就把这个模板，你成模的组装都好完成到这个程度了。速一个速度快，二个我们能多挣钱，这个质量也好，平整度、垂直度都达到国家要求标准。啊，我干了个10多年了，没有特别是干这个比那个模板好多了。我们的产品呢，最起码比传统的木模板的造价呢，要低上1倍多，能够节约30%的工人，每个月呢，还能够提高1层的效率。我呢只是希望用我这个产品更多的去造福我们现在的这些个企业，还可以造福我们的子孙后代。我们的模板是善林品牌塑料模板，也就是积德行善，护木造林。兄弟们大家好啊，我是袁胖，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发明项目呢叫做羽毛球拍。打羽毛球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全民运动啊，长沙有一个发明人叫做邬慧玲的，他发明这个羽毛球拍有点不一样，大家看到没有啊，跟传统的羽毛球拍不一样。他呢在里面装了乌珠，然后在扣杀的时候这个乌珠就可以直接冲到这个顶部来，这里呢是7毫米，他改成了6.5毫米，可以减少这个分阻，打起球来啪啪的。所以呢如果对羽毛球拍有研究的应该都知道这款羽毛球拍可能跟其他的不一样，据发明人自己说或者吹牛说比日本韩国的羽毛球拍要好，用起来手感非常不错。羽毛球专业的人我们也访问了啊，还是感受非常好的。如果大家需要的话可以上发明迷网站去看一下，今日头条的呢直接
点击链接了解更多就可以了。那么这款球拍你倒是可以试一试。